上帝啊，你的义真悬。上帝啊，你捌行大的事，是谁会亲像你？你是互阮历过侪大患难的，你要互阮搁再活，你也要救阮对地的深渊起来。求你互我哪悬大，搁倒转安慰我。我的上帝啊，我要单息学乐你，学乐你的真实。以色列的圣者，我要弹琴学乐你。我唱歌学乐你的时，我的嘴唇以及你所救赎我的灵魂，要欢喜出声。搁我的字规定，要讲论你的义。因为遐个计谋害我的人，已经见效受凌辱。这是三角来吟圣诗第102首。会众请起立。哈利路亚，伊有歌我，咱的主出风歌起，伊是七的关系。伊使百姓多欢喜，哈利路亚，伊有歌我，永远我拢无过时。哈利路亚，伊有歌我，永远我拢无过时。哈利路亚，伊有歌我，伊天天关关呀。咱犹原徛咧，用信仰个别来个别咱的信仰，诵读圣经。我信上帝，全能的父，创造天地主宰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独生囝，咱的主。伊对圣神投胎，对在色女玛利亚出世，伫本州彼拉多任内受苦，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。第3日对死人中搁活，上天，担坐伫全能的父上帝大屏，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。我信圣神，我信圣共同的教会，圣道的相通，罪赦免，肉体搁活，永远的活命。阿门。请坐。三角来启用启文第6篇，也是诗篇16篇。上帝啊，求你保护我。我捌对上主讲，你是我的主。地上的圣道实在真尊贵。去对别个生命的人，一定加添痛苦。我
毋参与因的献祭。上主，你是我的产业，我的福杯。你将真水的土地分予我，我要称赞甲是我的上主。我不时感受上主的同在，所以我的心欢喜，我的神快乐。因为你袂予我放撒伫阴间，你会指示我人生的道路。伫你面前，我有满满的欢喜。咱三甲额头来祈祷。疼痛的天父上帝，我感谢你。你是公义、搁满有怜悯的上帝。你为着阮世间人的罪，差遣圣囝耶稣基督，成做人的款式，经历世间人种种的苦难，最后钉死伫十字架顶，流出宝血来洗清阮的罪，也透过十字架顶的恩典，互阮甲上帝会当建立合宜的关系。主啊，求你怜悯。赦免阮，伫做的事无遵照主你的心意来服侍你，无够尽心尽力来疼人亲像家己，也无即个尊叹你的大使命来抢救人的灵魂，成做主的学生。主啊，今仔日是阮纪念主搁活的日子，阮要用诗歌你的话。成做阮的见证，愿主你监察阮今仔日所备办的，成做芳的祭来献予你。主啊，求你也保守阮桃园教会，成做有死搁活的教会，互阮每一个兄弟拢有好的见证，活出基督的香味。当阮咧行到迷信的中间，人的中间。阮特别互看出耶稣是基督的光，伫阮的内面，见证上帝的荣耀。主啊，求你圣神充满有阮中间，开阮心灵的目睭，看见上帝的荣光。阮要将一切的荣耀、尊贵拢归予你。阮安尼祈祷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尊名来求，阿门。咱下面请圣歌队来献诗。喂，亲爱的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，咱大家伫遮来庆祝过活节，来纪念咱的主耶稣基督被钉十字架，第三日对死亡中过活，这是咱的定心，也是希望。过活节定伫每年的春分日黄的时，第一个礼拜日，春分过了，
日时就渐渐长，暗暝就渐渐短，互亲像上帝听甲光，照伫黑暗的路，引带世间迷茫的人，嘛要来听惜甲温暖，遐个心内得到，也是感受到无疼的人。今仔日献歌队要为咱来备办过活节的歌曲，要甲大家来纪念咱的主，伊定伫12节。今仔日以前国活啦，咱的主身躯来为咱来拍破，伊的血嘛为咱来流到现在，就是为着要洗清咱的罪过，救咱的灵魂，使咱的活命，互咱得到白白得到救恩。献歌队第一首歌要唱莫扎特的圣体歌，就是1791年莫扎特完成的作品，伊第一遍献予巴登教会，当作圣体节的纪念。甲俄罗赞美的诗歌，听咱的主耶稣基督第3日国活带来祝福甲启示，互亲像咱看到主的快乐，互亲像咱伫春天的时，花伊就开啊。伫主的听的内底，咱嘛看到伊红叶啊渐渐就大汉啊。伫主的听的内面，咱就有喜乐的生命。伫主的光的中间，咱就搁较安心，搁较安静，继续跑走咱人生要走的路。特别伫主的下面中间，咱才知影，咱就爱亲像主共款来破碎咱家己，学主的款式，定心搁活，搁再一次活出喜乐澎湃的生命。咱嘛爱为主来做工，来传福音，传主的大能力，互遐个心灵得到捆绑，失去自由的，互受罪恶合罪的人，互秘伫黑暗角落的人，拢有新国活的生命。特别互失去听的人，有主完完全全的听。互遐受到伤害，无论是啥物原因、啥物伤害，只有靠主的听、主的包容、主的压榨，咱才有法度治疗较完全。互遐互咱的心灵上深上深的黑暗、上深上深的艰苦、上深上深的目屎，拢有主甲咱治好。希望今仔日咱要唱的歌会听感动咱大家，咱只是来安静咱的心，信心的确要引带咱大家来得到感动。愿你我对答以后会亲像主耶稣，亲像春天的花，搁开啊，开甲芳芳芳，开甲水水水，互过活节的意味伫咱的厝内底。伫咱的夫妻的中间，伫咱爸囝的中间，伫咱的工作，伫咱的厝边头尾，拢通来见证着主的大快乐、大疼痛。即仔，请咱大家甲咱的目睭小可闭起者，从祈祷安静的心来听这首拉丁文的诗歌。
约翰福音3章16节，上帝将伊独生的囝赏赐世间，互见若信伊的人袂沉沦，会得到永活。伊疼世间到安尼，因为上帝毋是要审判世间，是要通过主耶稣施乐拯救世间人，互咱知上帝对咱的疼痛何等的大，何等的深，何等的宽。无主耶稣的保护，就无有赦罪；无十字架，就无有冠冕。只有死亡踏入地狱，有十字架就有疼，有盼望，有永生，罪得赦免，有得救的恩典。耶稣为着咱受逼迫、侮辱，顶十字架死，搁活，这要显明上帝对咱的疼。当咱软弱、失志、忧伤、痛苦的时，着亲近主，你就袂孤单。咱时常着纪念主对咱的疼，着纪念主耶稣，着纪念伊，纪念伊。接落来，阮要唱的2首诗歌，纪念我，甲无十字架，无十字架就无有冠冕。请大家用这首诗歌来思想主的疼。你
我不知道大家跟自己的父母亲的关系如何，我不知道大家跟自己的子女的关系如何。我们在思想上帝对我们的爱的时候，有时候对我来说，常常会在我自己最亲的人身上来思考这份爱。我在33岁的那一年，我问我爸爸，我问他说：“我做了什么，让你这样爱我吗？我做了什么，让你非得这样爱我吗？”我一直是一个非常叛逆的人，对我的家庭。但是我爸爸对我无私的付出，到了一个我不知道为什么的程度。我常常思念他，他现在不在我的身边了，但是我常常思念他。我当时非常的不了解，为什么一个这么不懂珍惜父亲的爱的孩子，我的爸爸依然这么爱我。当我这样子问我爸爸的时候，我爸爸给我的回应是：没有，你没有做了什么值得我爱的事情，也没有，你也没有做了什么事情是我非得爱你不可的事情。但是我爱你，就是因为我爱你。我们的天父不也是这样对我们吗？在我们被创造之先，他就已经拣选我们，也爱我们了。小到给我们预备了这个美好的居住环境，在距离5500万光年之远的地方预备了一个黑洞让我们去欣赏，大到拯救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。这一切我们做了什么，让天父要爱我们吗？我们做了什么，让天父非得要爱我们吗？没有，对不起，至少我个人觉得我没有。是什么样的恩典，让我们可以身处在这样的环境当中，被所有的爱来拥抱，而我们常常理所当然的以为是我们应得的。当我们在思考对天父的爱的时候，我们也思考我们对我们的父母亲，我们对我们的孩子们，有时候你的爱就是那种恩典，那种恩典是你不求回报的恩典。当你领受这个恩典的时候，你感谢他；而当你有办法要付出的时候，你不求回报。是什么样的恩典让天父爱我们？是什么样的恩典让天父在十字架上为我们流了宝血，就为了救我们，就为了告诉我们说：主啊，那些人做的事情他们不懂，对，我们真的不懂。但是我们领受这恩典的时候，我们要用感恩的心来回报我们的天父，何等恩典！你
改变我是世间上介困难的心业。至于老师教阮通用祈祷的声出来，啥物神来发出，所以我就要安尼来祈祷，愿啥物神一点点啊，一点点啊，一工一工来按我内面刷起遐个无属于伊的，愿啥物神一点点啊，一点点啊，一工搁一工啊来加添，按伊遐日来的平安甲喜乐伫我的内面。将我的目睭按世界来刷开，通互我自信伫啥物神。安尼我通无搁再是旧的我，乃是望来诚做全人拢归伫伊一个新的我。啥物神啊？请你互我全然通来认知你的宝贵，就互我通安安来掠着你，无搁再错失。啥物神啊？请改变我。
首我咧唱的歌叫做《Jubi Latte Day O》吼。我开玩笑甲讲，Jubi 拿铁地凹吼。你会想讲，这到底是一句啥物话？其实伊是一句拉丁文吼。伊的意思就是爱咱带着欢喜的心情吼，来向咱的上帝来唱歌。伊伫歌词中有安尼讲吼。咱因为安尼大声唱歌吼，即个声就会使传到每一个城市、每一个所在。也因为安尼的歌声带来合一，互和平甲愿望吼，伫咱的中间流传久久。也因为安尼大声唱，咱的歌声震动到天顶去吼。也因为咱安尼唱，咱的心咱就斗着是力吼，飞。对着这个音乐的韵律，飞去上帝遐，吼。咱来想吼，其实咱是生活中咱其实咱爱做真侪决定，吼，选择。所以有当时咱会问讲，咱做这个选择决定到底是有合上帝意思无？吼，还是讲咱做安尼的选择，其实会对一寡人来造成伤害？吼，也是咱会问讲，上帝放伫我内面的善良是毋是有定定伫咧？吼，我最近看梵谷的画作，甲一个流行歌做伙，互我真感动吼。阁有一个画家伊讲，画是一款孤独的磨练吼，就是你若带着一个单纯阁欢喜的心，想要甲一个代志做好，吼，你着入去成功的第一步。吼，咱来想吼，今仔日是国外节主日，上帝伊4个月替咱4个月，互咱真带来真大的愿望吼。伊一世纪过顶，伊做了真救赎的真大的功劳，互咱。所以呢，咱是毋是会使来想讲，当艺术家伊用画作。留下他伊的美好伫咱的中央，上帝牺牲伊的性命，4个月，甲咱互咱一个真大的愿望，是毋是咱家己会使留啥物好的物件，伫即个世间上，吼，所以咱就会使定定思想上帝的话，也是咱家己借着诗歌来唱出互咱的心会使轻松，无搁带着重担来甲上帝的面前。好，咱下面来欣赏这首叫做啥应该嘅《Jubi Latte Day O》。Jubi
最近咱台湾发生一个真奇怪的代志。2014年，迄个时有一个太阳花的学运，学生去占立法院唔走。迄个时阵有一个人跳出来，讲做伊是员工啊，迄个发落，甲伊显灵，甲伊叫伊出来，叫学生离开，佮甲学生讲，民主袂使做饭食啦。即个时阵5年后，今仔日，伊佫讲马祖支持伊出来选总统。我毋知影即2摆是拢伊家己的意思，也是神的意思。伊讲民主袂使做饭食，总是伊今仔日讲望透过民主的方式，通来甲人选总统。我毋知影讲伊是要叫咱台湾的民主是继续会当去食落去，还是讲对单以后咱台湾毋通去食民主即个饭。第2礼拜前，咱台湾咧烧马祖，真侪人安尼烧甲冤家相拍，害中华警察局长出来讲，大家较插拄倒咧吼，烧拄会着哈。咱有看到即个新闻，所以咱就知影讲，咱台湾的现象实在非常奇怪，无敬虔拜偶像，即款的现象一直存在伫咱台湾，即款是上帝无欢喜。绝对上帝会生气。以前以色列百姓离开上帝，做上帝所无欢喜的代志，上帝互因受掠到巴比伦，伊到时才伫遐咧啼哭讲：阮坐伫巴比伦的河边，一个想起錫安，阮就流目屎。咱望咱爱警醒，今仔日佫活的耶稣爱。保守咱，互咱台湾毋通佫继续安尼迷信，毋遵咱上帝的旨意来行。今仔日，咱毋通到有一天，咱上帝到伫敌人的手中的时阵，咱伫遐咧啼哭，讲我若想起较早伫桃园教会咧做礼拜时阵，我的目屎就流。所以咱望，咱咧恳求上帝来保守咱台湾，毋是货出去，人进来。大家发大财，是迷信出去，耶稣进来，台湾平安来。望上帝，国外耶稣将伊荣耀一光照伫咱台湾即块土地，互咱台湾即块土地会当永远过一个幸福、佮正常的国家。下面咱要唱荣耀一光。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
即是来听上帝的话，记载伫圣经哥罗西书3章第1节到15节，和合本是285页，汉语本是231页。所以，恁若捌甲基督同过活，就着求伫顶面的事。基督伫遐坐伫顶面的大屏，着注意顶面的事，毋通注意地上的事。因为恁捌死，也恁的活命甲基督三角放伫上帝。基督是咱的活命，到伊显明的时，恁也要三角显明伫阳光的中央。所以，恁着拍死恁地人的霸体，就是奸淫、误会、邪的心情、歹的私欲、甲贪心，就是拜偶像。因为对这个事，上帝会受气，临到悖逆的人。恁活伫因中间的时，也捌行伫这个，若是这点，恁也着除去这个一切的事，就是怨愤、受气、恶毒、诽谤，甲喙内见笑的话，无得讲白贼三片，因为恁已经脱去旧的人，甲伊的行罪。要穿新的人，就是日日换新到得到财物，照创造伊的像，其中无分别希利尼、犹太、甲利的、无甲利的、化外的人、西古提的人、做奴仆的、自由的、独独，基督是万有，搁伫万有中。恁既然互上帝所敬，是圣。也着得到听的，着用怜悯的心甲仁爱、谦卑、温柔、吞忍来称。说出二比有协嫌，就着三宽容、三赦免，亲像主捌赦免咱，恁也着安尼。伫这个顶面，着称仁爱，就是完全的结连，着互基督的和平伫恁心内做主。恁受调成做一体，是为着这个，搁着感谢。咱请牧师来正道，今仔正道的题目是甲基督同死同过活。各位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咱做伙来感谢。亲爱的天父上帝，阮感谢你。一你的信心充满运行的下面，你通过音乐，通过诗歌，将你丰富的信息分享给阮。当阮若通过安尼领受主上帝你的信息甲启示的时，阮相信这特别成做阮生命的帮助。当阮直接嘛领受主上帝你的话，也愿主你的神运行一等的分享的中间，拍开我的心门，倒一摆来闪思主上帝你的国活要怎样伫阮世间还阁活地的人身躯上，安那来实行？愿主你的上帝，愿主上帝你的神信心来帮助阮，愿来仰你祈祷、恳求、仰望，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。阿免。耶稣的诞生，甲耶稣的国活，倒一项较重要？同款重要嘛？反倒来问，有对一项无重要？对无？庆祝圣诞是要感谢上帝，伊通过伊的圣子耶稣基督来诞生。咱看起伊要拯救的应允有来实现，有来实现，总是讲完成啊！耶稣诞生，上帝拯救刚完成啊！刚完成啊！耶稣若无行十字架，耶稣若无为着咱来受逼迫、受苦楚的话，
上帝拯救刚通完成，无法度完成。咱若是无通过耶稣基督是十字架顶的死以及伊的割活，咱身躯顶的遮的罪过，就无可能得到赦免。咱的罪就无法度得到保护的掠看，咱就无法度互上帝看做好，看做伊。今仔日咱庆祝耶稣的割活，是因为伊的割活带予咱人类有极大的盼望。无毋对，咱人人拢有一死，无法度避免，嘛无法度延前，甚至无法度来测度。不过，上帝应允予咱的生甲永远活，指的是啥物？上帝予咱的生甲永远活，指的是啥物？是咱有正常喘气吗？是咱心脏会跳吗？是咱的血管则通顺吗？是这种肉体个活吗？上帝所要应允予咱的死甲永远活，是指讲咱灵性上的这个状态，咱灵性上的状态以及咱甲上帝之间的关系。那安尼，保罗一只所讲的割活甲永远活的应允，到底是生做啥物款？是一定爱等到主耶稣基督得再来的时阵，咱的肉体割活安尼的状态吗？安尼想嘛无毋对，确实，咱知影的迄个割活，就是主耶稣基督过来的时，咱所得到的迄个割活。总是我要问的是，咱信的人割活，啊无信的人敢会割活？啊怎放点点无要甲我印？安尼就会放恁煞吗？这基督徒上基本的问题哦。信的人到时阵会割活哦，啊无信的敢会割活？恁即摆反应决定讲，恁的硕士班有要来定上无？这基本的问题，信的人割活，无信的人敢会割活？敢会割活？会啦，无信的嘛照常割活啦。啊，总是结局敢会相共？无相共啦，结局无相共啦。所以关键是倒位？关键有缘是指咱灵性上甲上帝的关系有亲密有好好无？这才是咱割活要享受永远活的这个关键。咱要伊的毋是迄个肉体的割活，咱要伊的是咱灵魂甲上帝之间的啥物的关系啦。头我看到遮侪人甲我摇头，总是中一无点名，所以不要紧。咱来看咱的圣经，保罗1第3章第1节有讲到，伊直接所来用过去完成式来激励这个哥罗西教会的信徒。伊讲啥物？伊讲恁已经甲基督做伙割活，吼，恁已经甲基督做伙割活。咱 PPT 咱第1节咱来读者好无？好来好到安尼就好。第1节，这是较旧的版本啊，所以恁若捌对无？恁若捌即马就算无吗？我读的是较新的版本，伊讲恁已经甲基督做伙割活，所以这个过去完成式就是讲过去所完成，过去的这个时间一定完成啊。所以咱敢有甲耶稣基督一定割活？对你的面相就看会出来，这是一个真难的问题。甲你边仔人讲，你甲基督一定割活。接煞保罗伊就用命令句，用命令句，伊讲恁着安怎？恁煞接恁着安怎？因为恁一定甲基督割活，所以恁着安怎？伊是用命令句咧讲。保罗伫第1节到第4节，伊所讲的天顶的代志，甲地上的事。简单讲，就是期待讲基督徒，也是讲这些信徒对俗世的价值观会使来改变，
意思讲，你要分清楚，什么是天顶的事，什么款是地上的事。接说，保罗伊写讲，基督坐伫上帝的正边，基督坐伫上帝的正边。一过去的大灾这期，也是讲受难周，咱常常会读到一段经文，就是耶稣伊要进入耶路撒冷面对十字架的时，检视有2位门徒来甲耶稣讲，都毋是因家己讲咧，是叫因的老母来跪个甲耶稣讲啥？讲要未来耶稣做王的时阵安那？吼！啊，耶稣讲啥？耶稣讲。恁毋知恁家己咧求啥物呢？我要啉的杯，恁敢通啉？叫这2个门徒讲啥？哎呀，我会当啉。啊，讲真正会当啉。当耶稣受礼的时阵，这个门徒安那？走到无半只对无？耶稣的款式就是，互咱会当来学习讲，介绍共款，会当看清家己，甚至讲是看无家己。而且所追求的是这个圣洁甲公义的代志。上重要是耶稣毋望伊的门徒会当甲伊做伙来关心这个世界，为着这个世界来带倒。我相信这2位门徒，若真正军队主耶稣行到后面，迄个时阵甲耶稣定做伙，绝对毋是迄2个犯人，绝对是啥？迄2个门徒。绝对是迄2个门徒，相信因即马绝对真正坐伫上帝的正边甲倒边，总是因无掠掉即个机会。耶稣爱人追求是属灵的代志，总是因是注目伫即个世间的代志。伫遮保罗伊也安慰哥罗西教会信徒，还讲属灵性命的改变，你无一定有法度来具体表现出来，甲证明。我阁讲一届，属灵生命的改变，无一定会使具体来表现，也是证明出来。总是咱若真正经历过生命更新的人，咱心内会当明白讲，迄是啥物款的感受。保罗一只讲这的话，其实是要来对付遐个假的使徒，也是讲假的教师，所指哥罗西教会团的一寡的教师。这假教师也是讲假先知，教因爱守一寡规矩，你爱遵守这，你爱做这，你爱安怎？若是无照因所讲的安尼去行的时阵，就代表讲，这个人的性命无改变，因是无属灵的。总是保罗一只意思是啥物？一个人内底的灵性有改变无改变，性命有更新无更新。独独等到耶稣基督过来的日，这个真正属基督的人，才会受到来显露，才会受显现。意思是讲，咱人活伫世间做一个基督徒，到底咱所表现出来是雕工做出来，还是出自内心真自然来发出的？一个人的内在生命，讲真正有过活。真正爱等到耶稣基督过来迄一日，才会当真正显露出来。再说，咱来看保罗伊所讲的“褪去旧人”，褪去旧人。这个褪去旧人，毋是亲像这个心理学，还是讲这个行为主义学派所讲的这个制约理论。讲制约，咱可能听无，咱来讲约束。哥林多哥罗西教会这信徒有一寡人受到这假教师的教导，教是因讲啥物会靠做属灵，啥物会较是上帝所欢喜的。假使讲你无表现这遵守这，恁就是无属灵。咱也知影一件代志，咱外在的行为受到约束，并无代表讲这是出自咱内在的更新甲改变。我咧讲一届。外在行为你是被约束，不代表你是出自内心的更新及改变。安尼讲听我的意思，恁只不过是受要求、受约束，总是毋是出自内心的改变。这真危险，因为你若离开这个受约束、受规定的这个范围还是所在的时阵，当无人甲你提醒的时阵，
你敢有可能会倒行倒转头去？敢有可能倒因为老我甲欲望来跋倒？敢有可能？有可能嘛？因为迄毋是出自你内在自然发出的，只不过是外在行为受约束、受规定、受要求尔。保罗一直咧对抗的，就是假教师，也是讲假使徒安尼的教导。因为这个信徒伊得到这个假教师的教导，讲哦，爱遵守这，爱做迄，爱安怎？总是保罗一只爱信徒会晓去分别讲，到底你即马所做的，是出自你内在即自然发出的，还是讲即个团体甲你约束、甲你规定的，迄是足无共的。保罗一只所强调国外的新生命，国外的新生命是经过咱内在属灵的精进了后，信心得胜的结果。意思讲，一个人行为的改变，是因为伊的内在、伊的心思意念大生改变。伊的内心绝对会得到一个标准，通好会当来分别讲，啥物会是合主心意。啥物会是上帝所欢喜的？过去的歹习惯，还是讲肉体软弱，会因为伫信心的帮助下面，咱治死迄个欲望了后，咱就会当开始来思想得救，也是正成的代志。就是头壳所讲的天顶的代志，这才是真正脱去旧人，这才是真正脱去旧人。咱无得照咱肉体软弱，无得照咱的欲望。安尼去思想代志的时阵，确实真正脱去旧人。虽然保罗表达讲生命的更新，无一定有法度具体来表现出来，因为保罗真清楚，咱活伫即个俗世的世间，咱面对即个俗世的代志，咱嘛必须爱用俗世的方式来处理，敢毋是？请问恁去邮局银行寄钱的时阵？你钱摕互迄个专员，你摕互伊，你会讲来，咱做伙来祈祷。你袂讲这嘛，对无？你袂去买一罐麦香红茶，一罐10块，你互伊9块啊？伊还讲先生少1块，我讲这1块帮你12奉献。你无可能做这种代志嘛，对无？伊咱活伫这个世间，有这个世间的规矩啊，敢毋是？所以咱活着甲外口的无神的人，敢有无共？对无？咱袂当这条工安尼硬要表现出来。总是咱犹原会当分别一个人，到底伊的内底有更新、有改变无？就是照这个人，伊表达伊内在想法的时阵，会当来看会出来。到底伊的性格是安怎？伊的信用基础是安怎？伊信用方向是安怎？你甲一个人沟通，还是听伊讲话，你会当感受出来讲，这人内在有更新无？保罗讲，国外新生命是甲基督做伙藏伫上帝的内面。复活的新生命是跟基督一起藏在上帝里面。所以头壳有讲嘛，一直要等到耶稣过来的时阵。你敢是属基督的人，较会显现出来。总是咱活伫世间的时阵，无毋对啊，咱每一个人拢基督徒啊，对无？咱都有奉献，都有外在宗教行为啊。总是咱内底这个恼我、遐欲望，刚真正拢除去啊。我们内在的欲望跟老我，真的都除掉了吗？都完全复活得胜了吗？当拢除去啊。对无？来，咱这世人，咱过几届搁偌济庆祝啊？我们经历过几次复活节的庆祝，对无？无输我啦，我从细汉伫教会大汉40年啊，但是我毋敢讲我家己的性命一定进步到什么程度啊。我到这嘛是要对付家己啊，我嘛是有真济恼我去对付啊。有当时祈祷的时阵，我拢毋敢出嘴讲任何一句话啊，因为我毋知影要甲上帝讲啥，无言以对上帝啊，做甲无输啊，对无？做甲无输啊，嘛是会无言以对待上帝啊。
这是保罗直接讲的，褪去旧人的这个部分。接续咱来看，什么叫做将新人穿起哩，穿上新人？咱若是看这个现代中文译本的翻译会较清楚。现代中文译本，博书来读，由创造主上帝按照自己的形象，不断的加以更新，能够完全的认识他。我得念一解哦。由创造主上帝按照自己的形象，不断的加以更新，能够完全的认识他。即马问题来啊！保罗伊讲请新的人，就是因为上帝照伊的形象，甲咱不断甲咱的更新。总是创世纪伊安那写，咱人是照上的形象受创造的。照上的形象，咱就一定照上帝的形象受创造啊！是安那上帝都要用伊家己的形象，不断甲咱更新。咱不是一定照上帝的形象做啊吗？为什么上帝要多此一举？为什么？意思是讲，上帝的形象是咱的表面，还是内在？内在的部分嘛，对无？所以咱前头有讲到旧的人甲新的人，保罗伊讲爱将旧的人褪去，那呢，这个旧的人讲的是啥？安尼来问好啊！自创世纪第一得罪上帝是啥？亚当嘛，所以这个旧的人讲的是啥？后壁这个新的人需要咱来清起哩。要披戴上去的这个新的人，讲的是啥？恁都足敖咧，所以唔免来顶受这个受洗班啊。旧的人是亚当嘛，新的人是耶稣基督嘛。上帝的形象无毋对，讲的唔是咱的外表，上帝的形象讲的是属性，也是讲咱内在的这个本质。保罗直接解说旧的人。伊举一寡，咱来看经文，为举即济讲，因为欲望所来发动的这个行为甲意念，这个拢是亚当所遗传予咱的这个罪。的确有济罪犯是这个世界来发生。总是咱看起耶稣基督，伊虽然道成肉体，伊来到世间是有肉体，伊也嘛要面对肉体的软弱甲欲望。总是耶稣敢有做毋对代志，耶稣敢有犯罪，耶稣靠着什么话来得胜？兼是靠着信心充满来得胜。有阿门无？总是一只保罗嘛讲，耶稣伊嘛应允每一个信伊的人，敢有信心甲咱相甲伫底，有无？有，这是耶稣应允要予咱的帮助。虽然咱有肉体，咱有软弱，咱有欲望。总是咱有啥甲咱相甲伫底，信心甲咱相甲伫底。咱也会发现讲，保罗所讲的新人，就是道来活出上帝形象的人。安尼人会充满慈悲、怜悯、甲仁爱，会亲像耶稣相共款。当人有来挑战耶稣讲，老师，这个受犯奸淫巧掠地的查某人敢通用石头来牵落死？叫耶稣讲啥？恁送若无犯罪，就摕石头牵落死啊！叫敢有人去摕石头？无嘛。耶稣学生因一群人无受到撒玛利亚人的欢迎甲招待，学生讲啥？伊讲老师，阮敢会使学以利亚？祈祷降火将这个人全部烧死，因为因无受招待嘛。叫耶稣挖开，责备这学生讲啥？恁的心安怎？恁唔知？甚至到最后，耶稣受出卖、受逼迫、受苦，耶稣嘛是点点为着人的罪行十字架，代替人来面对这个苦难。安尼的慈悲。安尼牺牲甲疼痛，就是看无家己上完全的这个表现。
所以保罗伊才讲，爱请新的人，要把新人穿上去，穿上新人的意思。伊后面写啥物？伊讲，亲像主有赦免恁，恁嘛着安尼撒赦免。咱若边仔人讲，主有赦免你，我嘛赦免你。因为基督形象就是安那，为着听甲赦免嘛。啊，当你即个形象清气的时阵，你敢通赦免人？你敢来赦免人？有阿门无？保罗伫介绍讲，脱去旧人，甲穿新的人了后，伊正强调即个疼痛甲和平。耶稣的身躯，并毋那是为着犹太人来拍破。耶稣的保血嘛，毋那是为着犹太人来流。耶稣的牺牲是为着咱全人类。咱知影一件代志，保罗伊敢是法利赛人，伊还未拄着耶稣进前，伊是迫害教会对无？伫伊的心内啦，上帝的疼痛甲拯救，敢有可能会临到一外邦人？无可能嘛！敢有阮犹太人，特别我法利赛人，我上敬虔的人，绝对会得救。总是当保罗即个法利赛人，甲我的耶稣基督三拄了后，后来倒是信心的充满甲引出下面，伊完全会当了解，上帝即份疼甲怜悯，是平平临到伫每一个人的身躯顶。即个疼甲怜悯是超越族群、血统。嘛无分贫贱富贵，就算讲有无共款的文化传统甲价值观，拢爱平平伫上帝疼甲怜悯来的下面来寻求即个和平。这嘛是每一个基督徒彼此交通的一个基础。保罗直接讲这个话，就是期待遐会受到异端也是假教师影响的这个信徒，会当继续得到属灵团体的接纳甲包容，因为即个哥林多教会内底人会感觉讲，即群人一定受异端影响啊，应该爱把人赶出去。总是保罗一批内底有写，爱包容、爱接纳、爱顶头，因为无人是完全的，无人是圣洁的。逐个人的灵魂一离开肉体进前，是无法度达到完全的圣洁。若是讲咱每一个人，逐工拢只操练咱家己过一个圣洁的生活，搁咱每一个人的境遇无共、软弱无共的时阵，就不应该有啥物有一个统一的这个标准。上帝拣选咱，成做伊的子民，是毋望咱会当合一，成做一体，毋是咱每一个人拢统一，成做一个样。爱会记住，咱是合一。无共款的即个性格，无共款的族群啊、血统、文化，咱爱合作一堆。所以教会需要的是包容甲接纳，教会需要的是包容甲接纳。啊，若无恁感觉保罗伊的批会安那写？即间教会哥罗西教会，就受到即个异端假信徒影响遐尔深。保罗会当安尼写批啊？伊讲。遐会去互异端假信徒影响的吼，叫伊离开，赶出去。啊，若是迄种信仰吼，还倒停留一年、食年的阶段的吼，赶出去，拢无进步。啊，生命拢无改变的吼，无进步的吼，拢赶出去。安尼就更新啊嘛，安尼就圣洁啊嘛，留落的人拢上赞嘛，对无？生命无改变。啊，无进步，还倒去食年的，啊，去互异端受影响，拢赶出去嘛。保罗写批到安尼写，保罗写的是疼、包容、疼痛甲怜悯。保罗伊真清楚，伊做一世人的法利赛人，伊拢想讲家己对。正是拄着我的主耶稣了后，伊认为过去伊所掠条遐啥？遐拢笨死，啊！未接受基督进前，伊拢想讲伊家己对。所以保罗真清楚，
人命要改变是需要时间，要真正认捌上帝，嘛真无简单。咱拢讲咱爱学耶稣基督的款式，总是真侪时阵，我要问的是，咱内底脑五，咱的欲望刚拢完全除去啊，嘛拢还袂除去，咱是免要学亲像基督。今日保罗一只你讲割活复活，咱常常你讲的割活有两个层面。第一个层面就是咱知影割活，就是当主耶稣基督过来的时阵，迄个肉体割活，对无？但是第二种层面的割活是咧讲啥？一种是未来割活，一种是现今的割活。你肉体还阁伫的割活哦，这个割活是咧讲啥？就是哥尔头发一开始所讲的，爱恢复亲像上的形象，要恢复像谁的形象？较大声的啦！爱恢复亲像上帝的形象，这就是咱活伫世间的时，爱经历的这个割活。这是一种内在的割活，对咱基督徒来讲，这是咱逐工拢在发生的，逐工拢会发生的。意思是讲，这个割活的大能力，是咱的生命内底，逐工伫运行，逐工伫运行。无毋对，咱会感觉讲真理智，会感觉讲家己的生命那些无啥物改变。但是无所谓问你，你回头来想你较早，你真正完全拢无改变吗？你真正完全拢无改变吗？感觉家己完全无改变，请举手。无嘛？啊，感觉家己有豆豆啊，你进步有改变，请举手。好，大家为着无爱从上受洗班，拢赶紧举手。有啦，牧师讲即句，毋是讲耍笑，毋是讲耍笑。对，咱有当时会感觉足苦恼的，啊，得家己足无爱，啊嘛是得安那会去烦嘛，对无？总是信心会引出咱豆豆来改变。咱知影讲约拿的故事对无？约拿的故事是安怎？上帝叫约拿去尼尼微城传福音对无？叫约拿敢有要去？伊无要去，讲哪有可能？迄巴比伦遮尔强大，啊，咱以色列安那比赛大尔？我即个小小的国家的先知要去叫即个大国的人认罪悔改信上帝，哪有可能？约拿答上帝讲，哪有可能啦？叫当约拿伊是大鱼的巴肚内底悔改了后，当伊去传福音，第一天发生啥物代志？全城的人安怎？拢认罪悔改。约拿就戆影的，哪有可能？这就是耶稣你讲的，当有人来甲耶稣求圣业，讲耶稣，你显一个圣业互阮看。耶稣答应讲安怎？除了约拿的圣业以外，你无其他的圣业通看。因为生命会当改变，就是咱上大的圣业。所以我要讲的是，咱逐工拢咧经验圣业，有阿门无？因为逐工生命拢咧改变嘛，道咧改变啦。咱逐工拢咧经验圣业。结尾来讲，当咱会使亲像耶稣相款，真正会当看无家己的时，咱就会当真正脱去旧人，将新人穿起来。当咱会当对付亚当所留落来迄个自私骄傲的遗传，来学亲像耶稣相共款的时，咱就会当开始来得到属灵精进的即个德性。我要讲的是，咱伫属灵精进的时，咱一开始一定会感觉真艰苦。我毋知恁敢有安尼的经验？你不断祈祷，伊不断对抗家己的恼怒甲欲望，你会发现讲家己那时有两个人格，有两个人格啦。一个人格带你讲安那，你会听上帝的话，你毋通得罪上帝。啊，另外一个人格带你讲啥？啊，不要紧啦。啊！你等下祈祷，上帝就来原谅啊！
你会食车大饼，食精进，即艰苦。我毋知你有即种经验无？有无？毋免举手啦，这毋免从受洗班。我相信你有即种经验，足痛苦，痛苦啊，可能会一涂骹遐淋遐饼，因为你足想要听上帝的话，但是你家己肉体脑壳甲软弱，一直来讲不要紧，毋免听，不要紧。我要讲的是，当咱开始会当精进，当咱慢慢靠着信心来得胜了后，咱真正会当享受到即个内在格外的欢喜，内在格外的欢喜。而且安尼改变，不只是灵性上的改变，意念上、行为上的改变，咱甲上帝的关系嘛得到改变，变甲更较好，更较亲密。毋望咱安尼改变，咱所得到即个格外的新生命，会当帮助咱得到永远的上帝，甲咱永远之地的即个应允。我咧讲一摆，毋望咱内在即个格外的生命，会当得到天顶永远的上帝，甲咱永远同在的即个应允。咱做伙来祈祷。亲爱的天父上帝，阮感谢你，通过即个国外节，安尼的一个庆祝，倒一届，阮通过诗歌，通过上帝你的话，倒一届，互阮来反省，互阮来三思，阮家己有活出即个国外的生命无？啊，是阮有缘是过去迄个老我。阮有缘受家己的软弱甲欲望来去做代志。主啊，有当时阮回头看阮家己的时，阮嘛真睿智，因为阮就毋望家己会当紧紧来改变，会当形成力人，会当来应当主上帝，会当来帮助四周围的人。总是有当时阮真正做袂到。主啊，通过今仔日国外节的即个庆祝，不管是通过诗歌，通过主上帝你的话，你继续来帮助阮，也求信心充满阮，互阮每一天来经历主上帝你国外的大能力，伫阮的生命内底来运作、来发生。也愿主，互阮通过即个国外的新生命，会当吸引更较侪的人来欣赏即个信仰，吸引更较侪的人。来进入教会，来明白你，享受主上帝你的厅堂的内面。主安尼向你仰望，祈祷恳求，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三甲来吟圣诗第583首，愿主春理圣手。会众请起立。
无因我的位，我俩家己在望来经袂起的位，只有伫主因带，通行通路途，主你欢喜看我，阮当无错误。求主互我安排，我所定的陪，若是主你所爱，我断无要辞退。无论心肝欢喜，是必上实际，主你着听欢喜，我愿接受代志。虽有强迫力量，搁有信心含爱，我若主客接受，心就安然自在。愿世界情罪恶，拢袂伫出面前，通正最上帝国，亲像朝天庭。请坐。即时来奉献，请张碧君执事、罗建志执事来施献。会将请起立，念奉献的诗。
即是我来报告。报告的大先来做伙来读今仔日的经节，我读一遍，煞接做伙来读2遍。因为恁已经有将旧的人甲习惯脱起来，将新的人请落去。这个新的人，创造主照家己的形象，继续地甲伊更新。哥罗西书3章9米到10米，请。因为恁已经有将旧的人甲习惯脱起来，将新的人请落去。这个新的人，创造主照家己的形象，继续地甲伊更新。哥罗西书3章9米到10米。因为恁已经有将旧的人甲习惯脱起来，将新的人请落去。这个新的人，创造主照家己的形象，继续地甲伊更新。哥罗西书3章9米到10米。继续，咱来看咱的周报的第一页。本顶周到下周的聚会的情形，请咱家己来看。周间的聚会，甲教育部的课程，请咱家己来看。第3页小组聚会，按照迄个时间地点来准时来聚会。奉献的明细，若有错误，请甲中级来讲。消息第5页消息报告。今仔日是过活节主日，做伙来欢庆主耶稣基督过活的日子。等下若散了，咱外口有准备即个复活蛋大家会当来摕第2，下晡1点伫701咧会议室召开财务部的会议。请部员出席参加。第3， 4月27日，拜六下晡1点召开大楼管理委员会，请委员来出席。下主日4月28日，是总会锁定大众传播奉献主日，要欢请郑英义牧师代表到本会来请安分享，请兄姐共同关心媒体的宣教事工，并为电视台营运甲所需要的经费来关心代祷奉献。第2，2019年第一次奖助合金的审查结果，请咱家己来看。第2，中昼12点半是后礼拜后礼拜中昼12点半，然后办公室要召开行政部会议，请部员出席参会。第3，下晡1点伫701下教室召开小会，请小会员出席参会。教会消息，即个咱教会有圣歌队、圣歌 CD， 若有即个需要，要利用即个音乐来传福音，一片是奉献100块，向办公室来摕第2，需要107年奉献的明细的会友，到办公室来财务干事遐来登记。第3，下季学校开始报名，邀请家长带领厝的小朋友来参加即句的宴会，明细咱家己来看。具体消息，本会中戏法执事蒙主文调，伫4月20也是昨昏，伫中岭伊甸园政治纪念会馆来完成即个安息的礼拜。请继续为即个家属关心来代祷。今仔上家毋知来到中间无？好，请起立好，请坐好，伫遮来甲咱姊哀谢教界消息，4月28日，礼拜日下晡3点。刘俊义传道师、洪立牧师，甲就任骄爱教会首任的牧师受职的感恩礼拜，
邀请咱教会会当做伙来感谢上帝。第二，用绘本经营美好时光系列讲座，咱下面的详细咱家己来看。第三，2019年志工的基础甲进阶教育认证的训练，咱请家己来看。2019桃竹苗区转化教会7步骤小组教会的演习会细节咱家己来看。下面请牧师来介绍甲补充报告。各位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即只咱看到咱周报第6页，后主日4月28下晡3点，流水一团道的红布的感恩礼拜。牧师甲牧师娘以及即个电音里牧师会做伙过去。总是要方便因印周报，也是其他的小礼物。请咱会当按即个干事来登记讲，你有要前往，方便即个统计人数，会当互即个侨爱教会较好来做代志，统计到拜二，我们统计到礼拜2，互即个侨爱教会较好来准备。好，咱来看第5点。第5点，咱有看到即个教会领袖同工的培训的课程无？过去总会也是中会，拢有真强调甲要求啦，就是咱中职绝对爱来受训受这个课，然后摕到即个证书，因为即个证书是每一届中职改选的时，会来决定讲你会使受选无，你通受选无？较早有安尼规定，总是咱即马教会较无安尼要求。虽然无要求，牧师嘛一只来呼吁咱的中职，有时间。咱就过来受训，咱会受训练。当然，咱一般会议毋通讲，这敢有中职会当参加。咱每一个兄弟姊妹拢会当参加来受训，安尼好无？好，我是感觉讲总会，也是讲中会，甲即个新学院有遮尔好的资源，咱就安尼来定小甲把握，做伙来受训。以上是只做补充的报告。三甲来吟上言184首，上帝听痛哪会遐大？会将车起立。是命我心情定。
咱做来领受上帝的祝福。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、天父上帝的疼痛，以及信神的相通引带，愿三位体上帝你的神帮助阮来活出基督国活的形象，对安尼来荣耀你的名，对这时直到永世代无尽。阿门。会众请坐，祝歌请献歌队。是平安，一生只将到他，主是平安，主是平安，主是平安，那一世上将到他，主是平安，主是平安，主一切相同，因他关心你，主是平安，主是平安，因他关心你，主是平安，主是平安。电乐必倒。
咱三角起立，行平安礼。耶稣听你，主耶稣搁活，咱嘛要搁活。